diagram 它 show 两个三角形，OAB 和 OMW。M 呢是在 AO 这边，然后 AB 跟 MW 交界的点是 T，然后它告诉我 OM 等于1/3 OA，所以我们这一边就有 OM /OA 等于1/3，所以我们的 OM /OA 会是等于1/3，OM /OA 等于1/3，OM /OA 是1/3。OM OA 1/3，对。然后我的这一个 AT per AB 等于3/4，所以我的 AT to AB 等于3/4，AT to AB 是3/4。它告诉我 OA 是12A，OA 是12A，这整个是12A。然后除三的话呢，这一个是4A，这一个是8A，OB 是4B，OK，OB 是 4B，这一边是 4B，OK，好，然后他要找 AT，A 去 T，A 去 T 的话呢，我先找 A 去 B 先，A 去 B 呢？是减12A 加 4B，减12A 加 4B，然后 A 去 T 呢是3/4 AB，然后它就会变成3/4乘减12A 加 4B，所以各减9A 加 3B。然后接着我们要的是 M 去 T，MT，M 去 T 的话呢是M 去 A，再去 A 去 T，M 去 A 的话呢是 8A，A 去 T 的话呢是减 9A 加 3B，所以我们就有减 A 加 3B，所以它答案是减 A 加 3B，3A。减 A 加 3B，减 9A 加 3B，对。然后他告诉我这两个关系，MW 等于这一个，然后之后他要你找出那个 H 跟 K 的 value。OK，好，我们在这一边，我们有这两个。好，它等于 H MT。HMT，MT 我刚刚这边是减 A 加 3B，所以是减 HA 加 3HB。KOB，OB 是 4B，所以它会变成 4KB。然后它现在要找出，那个什么 H 跟 K 的这个东西。好，我们这边有 MV、MV、MW、NW、NGW、OW、OW，然后再来我们这边这一个，OK，所以在这边我有这个 OM。所以我 OM 加 MW 会是等于我的 OW，所以我们在这一边呢，我知道我的 OW 会是等于我的 OM 加 MW。我的 OW 是什么东西呢？我的 OW 呢是 OW 是 4KB，OM 是什么？OM 是 4A。加减 HA 加 3HB，所以它这个是4减 HA 加 3HB，然后我们这边其实是 0A 加 4KB 这样的一种东西，
所以我的这一个零等于四减 h， 4k 等于 3h， 所以我们在这一边我就有零等于四减 h，h 等于四， 4k 等于 3h 等于3乘4除4，所以它就变成3，所以 k 等于 3h 等于4，所以我的 h 等于4，k 等于3，这一个就是我的答案了。